你见过比狮子还要可怕的野牛吗？你知道被野牛撞一下究竟有多恐怖吗？在绝大多数人的印象里，牛都是一种憨厚老实的动物，但实际上你知道吗？在全世界，牛的品种多达1000多种，但是野生的牛科动物就超过了140多种。多数人能接触到的都是一些人类饲养的家牛，其实在野外还有很多种非常凶猛且致命的野生牛。这些牛的危险程度其实一点也不次于狮子和老虎这种大型猛兽，有些品种甚至比狮子和老虎更加危险。如果在野外遇到它们，一定要与其保持安全的距离，因为一个不小心就有可能被这种野牛刺穿我们的身体，非常危险。今天这期视频，黑土就会给我领导找出来世界上最危险的8种野生牛，带给我领导一起认识一下这些低调的猛兽。大家好，我是黑土，喜欢这类视频的领导，劳烦您帮忙点个赞支持一下，记得长按点赞3秒，给黑土个霸气鼓励，谢谢。好，第8个，非洲野水牛。它是非洲大陆同狮子一样危险的一种大型水牛。据估计，在非洲地区，每年单是被非洲水牛践踏致死的人数就高达200多人，而与其一同生活在非洲大陆的大型食肉动物狮子，估计每年才造成200人死亡。由此可见，这种大型水牛被列为非洲5霸之一，也就不足为奇了。非洲野水牛的头体长度最长可达3.4米，肩高可达1.7米，体重可达1800斤。这个家伙最致命的一点就在于他们的性情，他们是非洲大陆攻击性最强、脾气最暴躁的物种，同样也是非洲伤人最多的动物之一。在非洲，除了人类之外，他们几乎没有天敌。狮子虽然经常会去捕杀这种大型水牛，但是这种水牛也有能力抵御并且杀死狮子，而且狮子想要成功猎杀一头成年的非洲水牛，通常需要好几头一起行动，所以狮子在一定意义上并不能算是非洲野水牛的天敌。况且，非洲水牛还是一种群居动物，水牛群数量最多的时候可以高达上千头在一起活动。这时候，即便是一群狮子，也不敢轻易的对非洲野水牛下手。再有就是对于我们人类来说，受了伤或者落单的以及带着小牛的母牛，其实与狮子和豹子一样危险。因为离开牛群的非洲水牛，为了保护自己的孩子，会变得非常谨慎，攻击性也会变得更强。所以在野外碰到这个家伙，无论是一头还是一群，都要远离它们。一定要记住，这个家伙与狮子一样危险。第7个，欧洲野牛。欧洲野牛是欧洲现存体重最重的陆地动物，它的体长可达2.9米，肩高接近2米，体重最重可达1吨。在夏季，一头成年的雄性欧洲野牛在1天之内就可以吃掉60多斤的食物。看到这里，有些领导可能注意到了，它的外形与美洲野牛貌似非常接近。确实，欧洲野牛与美洲野牛同属野牛属，它们的关系非常密切，外表也十分接近。但是除了外表，两者的身体构造却大不相同。欧洲野牛长有14对肋骨，而美洲野牛却有15对肋骨。欧洲野牛的平均身高普遍也都比美洲野牛更高，腿部也更长。最明显的区别就在于，欧洲野牛非常不容易被驯服，脾气比较暴躁，尤其是每年的7到10月份，在这段时间是欧洲野牛的发情期。在这个时候，发情的雄性欧洲野牛会变得非常暴躁，性情蛮横无比，一切靠近它的物体都有可能遭到它的攻击。无论体格多强壮的人类，一旦遭到这个大块头的冲撞，都是极其危险的。然而，即便是这么强壮的一个物种，却差一点被人类灭绝。其实，在很久之前，欧洲野牛曾广泛分布于欧洲地区，但是几个世纪以来，随着人类对它们不断的捕杀，早在1927年，这个物种就已经在野外灭绝，只有动物园里还剩下48头。之后，人们又开始对其进行各种保护繁衍，到了1951年，这个物种才被重新引入野外。据估计，截止到2019年，全世界的欧洲野牛的数量约为7000多头。第6个，亚洲野水牛。如果你在乡野田间遇到一头不明来历的水牛，请千万不要盲目的靠近它，因为你遇到的如果是一头野生水牛，那后果可能会非常可怕。水牛相信很多人并不陌生，这个大家伙曾是我们国家南方地区非常常见的一种家畜，它们的品种有很多，在全世界范围内有多达上百种不同品种的家养水牛，但无论是哪一种，它们都有一个共同的祖先，那就是野生水牛。野生的亚洲水牛与家养的水牛性情大不相同，虽然从外表上看，它们并没有太大的差异，但是野生亚洲水牛并不具备家养水牛那种温顺的性格，而且野水牛的体型都要比家养水牛更大。亚洲野水牛的头体长度可达2.8米，肩高可达1.9米，体重最重可达1.2吨，而家养的水牛体重通常也就在半吨左右。毫无疑问，一头成年的野水牛可以轻易的杀死一个成年人。野水牛的牛角非常大，看上去就犹如2个弯刀扎在头上一样，相当威猛。它们通常都活动在一些靠近水源的地方，并且一天的大部分时间都会在水中度过。之所以这样做，是因为水牛身上没有足够的汗腺，通过汗液蒸发让自己保持舒适的体温，所以只能通过将身体埋没在水中去调节自己的体温。这样做同时还可以避免丛林中的各种昆虫的叮咬。再有就是野生的亚洲水牛的数量极度濒危，全世界大约只有4000多头野生水牛，而成年的野生水牛的数量可能不足3000头，非常稀缺。第5个，爪哇野牛。爪哇野牛也叫白臀野牛，
这个物种与白指野牛一样，腿部的下半截也是白色，它们的体色多数都为黄色，远看上去跟乡野间的大黄牛很像，身材大小也与家养的大黄牛非常接近。但是千万不要小看它，你知道吗？爪哇野牛在我们国家与大熊猫一样，同属于1级重点保护动物。这种野牛最明显的特征就在于它们的臀部。爪哇野牛的臀部通常都长有一大片白斑，它们的身材高大，但是头部相对较小。这种野牛的体长也就在2.2米左右，肩高最高可达1.7米，体重最重可达1600斤。这个物种除了黄色，还有一些个别的皮肤颜色呈黑色。黑色的爪哇野牛远看上去与白指野牛很像，但它们两者却是完全不同的物种。这个物种的可怕之处主要就在于它们的外形，由于其外形与家养的大黄牛非常接近，所以人们看到它特别容易会将它与家牛混淆。因此当它们接近我们时，我们会毫无防备。一旦爪哇野牛被激怒或者受到惊吓，它们也极有可能会对我们发起攻击，因为它们毕竟是生活在野外的野生物种，性情与家养牛大不相同。一旦失控，谁都无法预料它们会做出什么样的危险举动。所以说在野外遇到臀部是白色的大黄牛，一定要时刻警惕，以防发生不测。第4个，低地水牛。它是世界上体型最小的水牛之一，这个物种的体长约在1.8米左右，肩高仅为85厘米左右，体重也就在300-400斤左右。它的外观整体看上去不像牛，反而与一些羚羊有些相似，但它实际上是一种水牛。这个家伙体型虽小，但是对人类却非常具有攻击性，尤其是年轻的低地水牛，它们生性孤僻，并且非常易怒。头顶上那2根尖锐的牛角就像2把锋利的匕首一样，在发起攻击时，它们会利用尖锐的牛角疯狂地刺向目标。一旦遭到它的攻击，就像是被无数把不算太锋利的匕首往我们身上扎一样，非常恐怖。这个物种主要都活动在一些热带和亚热带地区，通常都栖息在一些热带雨林深处。它们与其他的牛科动物不同，低地水牛通常都是单独活动，而不像大多数野牛一样成群生活。再有就是它们的寿命，野生的低地水牛寿命最长可达20年以上，圈养的可达30年。切记，在野外，特别是人烟稀少的热带雨林里，遇到的任何陌生的动物都有可能会威胁到我们的生命，哪怕仅仅是一只小虫子。好，第3个，野牦牛。如果你身处青藏高原，在野外遇到单独的牦牛，请一定要远离它们，因为你遇到的如果是一头野生牦牛，那么极有可能会有生命危险。在青藏高原，牦牛似乎是一种见怪不怪的动物，因为在很多牧民的家里都会饲养牦牛当作牲畜。然而家里饲养的牦牛与野生的牦牛存在着极大的差异，它们的外表虽然都差不多，但是野生牦牛要比家养牦牛更大，攻击性也更强，特别是单独的野牦牛。离开牛群的野生牦牛的性情极为凶猛，它们就像是一头孤狼一样，会主动攻击在它面前的任何移动的物体，包括汽车。千万不要以为躲在车里就可以抵挡野牦牛的攻击，这个大家伙的威力足以将一辆吉普车顶翻，所以千万不要尝试利用工具与它们搏斗，因为不论雌雄，野牦牛一旦对目标发起攻击，就会不死不休，直到彻底将敌害铲除才肯罢休。要知道，一头成年的野牦牛的体长最长可达3米以上，肩高最高接近2米，体重最重可达1吨以上，外加上它们头顶上那长达半米的牛角，即便是棕熊见到它们，多数情况下也都会选择绕道走。在西藏，野牦牛实际上比狼还要危险，在野外遇到它们，一定要与其保持安全的距离。第2个，美洲野牛。在野外如果碰到这个家伙，实际上比碰到熊更加可怕。从1980年到1999年，单是在美国的黄石国家公园内遭到美洲野牛伤害的人数就是熊的3倍多。它是美洲最危险的动物之一。美洲野牛主要都生活在美国和加拿大的一些大平原地区，除了大平原，在一些稀树草原和寒带森林里也有它们的身影。一头成年的美洲野牛的体长最长可达3.5米，肩高最高可达2米以上，体重最重可达1吨以上。它们虽然看上去比较笨重，但是奔跑起来的速度却非常快。这个大家伙可以以最快每小时70公里的速度持续奔跑5公里以上。如果在野外不幸遇到一头美洲野牛，实际上是非常可怕的。它们在发起攻击的时候毫无征兆，上一秒可能看上去还很温顺，但下一秒就极有可能转身对我们发起攻击。更可怕的是，即便我们手持远程攻击性武器，也无法将其吓退，因为美洲野牛根本不惧怕枪声，枪声越响，它们可能会越激动，同样也会变得更危险。更何况这种大型野牛还是群居生活，一旦遭到野牛群的攻击，是相当致命的。第1个，印度野牛。它是世界上现存体型最大的牛科动物。印度野牛的头顶长度最长可达3.3米，肩高可达2.2米，体重最重可达1.5吨。在视频上看上去它可能并没有多大，但是当我们实际走近后，你会发现这个家伙的体型足够巨大。
这个物种曾遍布南亚和东南亚地区，它们原产于亚洲南部，通常都活动在一些热带森林中。与其他牛科动物一样，在野外，印度野牛主要也是靠吃植物为主。由于其四肢的下半截都是白色，看上去就像是穿上了白色的袜子一样，所以印度野牛也被称为白肢野牛。这种野牛浑身布满肌肉，在野外除了人类，它们几乎没有天敌，并且这个家伙还是野生老虎为数不多的对手。在印度野牛的活动区域内，同样也生存着地球上最凶猛的食肉动物之一——孟加拉虎。在野外，孟加拉虎与印度野牛碰面的机会有很多。虽然孟加拉虎有能力猎杀成年的印度野牛，但印度野牛也有能力在抵抗期间利用尖锐的牛角杀死孟加拉虎，所以老虎一般情况下并不会主动招惹成年的印度野牛。通常老虎只会选择捕杀幼年或者生病的印度野牛，因此老虎还算不上是印度野牛的天敌。然而对于人类来说，如果在热带森林里遇到这个大家伙，实际上是非常危险的。白肢野牛虽然体型庞大，力大无穷，但它们唯一的一个缺点就是非常胆小，这一点其实就是它们最可怕的一点。因为胆子小，就特别容易受到惊吓。在野外，它们一旦受到惊吓，就会使出浑身的蛮力，在丛林里横冲直撞。在这期间，我们的身体一旦被它头顶上的尖锐的牛角刺到，是非常致命的。好了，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觉得还不错的领导，记得帮黑土点个赞，谢谢。你知道在人类出现之前都有哪些动物统治过地球吗？自寒武纪生命大爆发至今，地球上的生物已经繁衍了5亿多年。在这漫长的历史长河中，地球上曾经出现过无数种动植物。然而至今为止，我们人类出现在地球上的时间仅有短短的几百万年。也就是说，自寒武纪生命大爆发至今，99%的时间里，地球上可能根本没有人类存在。那么在人类出现之前，究竟是哪些生物在统治着地球上的海洋与陆地？它们又是为什么走向灭绝的？今天这些视频，黑土就带各位领导回到过去，一起了解一下曾经的那些地球霸主。大家好，我是黑土，喜欢这类视频的领导，劳烦您帮忙点个赞，谢谢。第10个，奇虾。这是一种生活在距今约5.3亿年前的海洋生物，在这一时期，陆地上是没有生命存在的，地球上的生命仅限于海洋。而这种奇虾就是当时地球上最顶级的捕食者，因为它体型大，这个家伙还非常凶猛，它们的嘴里长有非常锋利的外齿，这种牙齿构造可以对很多动物造成致命的杀伤力。即便是拥有坚硬外壳的三叶虫，奇虾也能够轻易地将其咬成碎块。科学家在它们的粪便化石中发现了很多带壳动物的残体，这表明奇虾应该是一种食肉动物，主要以捕食其他动物为生，可能没有其他动物能够威胁到奇虾。可以说在当时，这个家伙与恐龙一样称霸着地球。他们在称霸地球约9000多万年以后，到了4.4亿年前，奇虾在地球上神秘的灭绝了。至今为止，这个物种究竟是为什么从地球上消失的，仍是个未解之谜。据估计，有可能是被其他更具优势的新物种所取代，也有可能因遭到环境的恶化而灭绝的。第9个，直鞘鹦鹉螺。它是自寒武纪生命大爆发以来，继奇虾之后的第2个世界霸主。奇虾消失后，这种直鞘鹦鹉螺便称霸了海洋。这个物种的体型巨大，它们的体长最长可达10米，外形看上去就犹如一个梭子一样。直鞘鹦鹉螺靠向外喷水达到前进的效果，它们的移动速度很快，在水中只要是被这个家伙盯上的猎物，基本上是必死无疑。直鞘鹦鹉螺出现在距今约4.8亿年前的奥陶纪时期，在这时期，海洋里的动物多数也都是一些小型无脊椎动物，而这种身长达数米的直鞘鹦鹉螺，凭借着自身的体型优势与凶猛程度，在当时称霸着整个海洋。直鞘鹦鹉螺长有非常灵敏的触手，在捕食猎物时，它可以利用触手将猎物死死地缠住，然后再送进自己的口中吃掉。在它们称霸海洋约4000多万年左右，到了4.49亿年前，地球上迎来了第一次生物大灭绝的事件。这次生物大灭绝造成了地球上约60%的物种灭绝，而这种直鞘鹦鹉螺也在这次灭绝事件中遭到了重创，逐渐地退出了海洋霸主的地位。它的近亲，也就是一些体型较小的卷鞘鹦鹉螺，因其体型较小，外加上防御力较强的卷鞘，反而顽强地生存了下来，后来演变为现在的卷鞘鹦鹉螺。第8个，板足后。这种海蝎子则同直鞘鹦鹉螺一样，不得不失去海洋霸主的地位。第7个，邓氏鱼。这是一种曾生活在距今约3.6亿年前至4.15亿年前泥盆纪时期的一种巨型海洋生物。这种鱼的体长最长可达10米，体重可达4吨。它是当时海洋里的顶级掠食者，也是当时地球上最为强大的一种生物。据古生物学家研究发现，邓氏鱼的咬合力非常巨大，但令人诧异的是，这个大家伙的嘴里竟然没有牙齿。巨大咬合力的来源就是依靠嘴巴的尖端部位，这个部位就如同一把锋利的铡刀一样，能够轻易的切断和粉碎绝大多数动物的骨骼，并且它们的上下颌在进行闭合的时候速度非常快，不到1秒的时间里，邓氏鱼就可以让自己的大嘴完成整个的闭合过程，并在闭合时产生高达5吨多的咬合力。它们可以一口直接将鲨鱼咬成2半。在泥盆纪时期，邓氏鱼几乎可以捕食海洋里的任何一种生物。恐怖的咬合力外加上巨大的体型，一度让邓氏鱼成为当时的海洋霸主。
当然，邓氏鱼的海洋霸主地位并没有持续下去。到了泥盆纪末期，地球迎来了第2次生物大灭绝的事件。这次事件导致地球上约75%的生物灭绝，而曾统治海洋长达几千万年的邓氏鱼，也在这场浩劫中永远的消失了。第6个，巨型马鹿。巨型马鹿也叫巨型千足虫，它可能是有史以来地球上出现过的最大的一种陆地节肢动物。这个物种生活在距今约3亿多年前的石炭纪时期。在这一时期，地球上的气候温暖，陆地上出现了大片的森林，陆生植物在这个时候得到了空前的发展。经过上千万年的积累，植物死亡后就会逐渐的形成煤炭。地球上绝大多数的煤炭就是在这一时期形成的，因此我们才称这一时期为石炭纪。除了煤炭，当时地球上的氧气含量高达45%，是今天的2倍。这使得很多节肢动物的体型都变得十分巨大，而这种巨型马鹿就是其中之一。这个家伙的体长最长可达2.5米以上，它们长有多达600多条腿，密密麻麻的腿，但是看上去就让人头皮发麻，非常可怕。不过据古生物学家研究发现，它们的性情可能并不凶猛，主要就是因为它是杂食动物，主要都是以一些植物的叶子为食。除了这种巨型马鹿，与其一同生活在这时期的，还有一种体型巨大的蜻蜓，被称为巨脉蜻蜓。这个家伙同样也是受当时地球氧气含量的影响，也进化出了巨大的体型。巨脉蜻蜓的外形与现代的蜻蜓非常接近，只不过它们的体型要比现代蜻蜓大得多。这个家伙的翼展接近1米，体型也非常巨大。难以想象，这2个巨型昆虫如果至今仍存活于世，那绝对算得上是人类的噩梦。第5个，利齿兽。它可能是地球上首次长出犬齿的动物。利齿兽起源于距今约2.52亿年前的2叠纪时期，它被称为2叠纪的野狼。之所以会有这种称号，主要就是出于它的凶猛程度。我们都知道，獠牙是很多大型食肉动物必不可少的攻击性武器，很多食肉动物就是依靠锋利的獠牙才能够轻易的撕开其他动物的皮肉。然而你知道吗？在远古时期，地球上的绝大多数陆生动物都没有獠牙，而这种利齿兽可能是第一种生长出犬齿的脊椎动物。作为地类一样，这可以让它在短时间内就能够成为陆地上最为强悍的捕食者之一。这个物种生活在一些沙漠和针叶林中，它们的体长最长可达3.5米，体重估计在600斤以上。巨大的体型使它们可以猎杀当时陆地上的绝大多数的动物，非常凶猛。但即便是这样，它仍逃不过地球霾，导致地球上高达96%的生物全部灭绝，而这种利齿兽也在这次灭绝事件中永远消失。第4个，水龙兽。这个物种生活在距今约2亿多年前的3叠纪初期，它的外形与现代的河马有些相似，它们的体型差异很大，有些较小的体型与一些小型犬差不多，而一些较大的体长则可以达到2.5米长。这个物种其实并不凶猛，它与曾经陆地上的顶级掠食者利齿兽曾经生活在同一时期，只不过利齿兽在第3次生物大灭绝中消失了。然而这种水龙兽则依靠自身独特的生存方式，在第3次生物大灭绝中幸存了下来。灾难过后，地球上绝大多数的体型较大的物种都已经灭绝，而这种体型不算很小的水龙兽，由于不受其他物种的威胁，很轻松的就登上了陆地霸主的地位。不过由于它们主要都生活在一些湖泊边缘，并且还是一种草食性动物，仅仅过了几百万年，它的霸主地位就被其他更具优势的物种所取代。第3个，恐龙。恐龙其实早在3叠纪时期就已经陆续出现，到了侏罗纪，它们达到了鼎盛时期。自出现以来，各式各样的恐龙就开始迅速发展，并很快就称霸了地球，成为了地球的统治者。当时陆地被残暴的霸王龙所主宰，海洋则是由体长达10米的鱼龙和凶猛的蛇颈龙所取代。陆地上的霸王龙由于其残暴的性情与强悍的战斗力，一度登上恐龙之王的宝座。在这时期，虽然陆地上还有很多比霸王龙体型更大的其他恐龙，但它们并不具备霸王龙那生性凶猛且残暴的性情。主要原因就是霸王龙是当时陆地上最大的食肉动物，而其他的一些比霸王龙大数倍的恐龙，则有一部分都是食草动物。顾名思义，食肉动物都比食草动物更可怕。更何况霸王龙的体型也非常巨大，一头成年的霸王龙的体长最长可达12米以上，体重可达8吨以上，身高可达4米以上。最可怕的是它的咬合力，基于生物力学的研究表明，霸王龙的极限咬合力可高达3吨以上。如此巨大的咬合力，几乎可以轻易的粉碎任何动物的骨骼，非常可怕。自恐龙出现以来，它们在地球上生活了有1.6亿年的时间，其中绝大多数时间，恐龙都占地球的主导地位。但即便它们再强悍，也依然逃脱不了物种大灭绝的来临。第2个，安氏中兽。恐龙灭绝后，生活在我们国家内蒙古地区的一种名为安氏中兽的哺乳动物迅速崛起，成为了陆地上最大的掠食性生物。它是人类已知的最大的陆生哺乳动物之一。这个物种的四肢很短，它的嘴里长有非常粗壮的牙齿，可以用来咬碎骨头。单是它的头骨长度就接近1米。由于人类只发现了它的头骨化石，因此它的体长究竟有多长还不得而知。不过科学家从巨大的头颅骨分析表明，它的体长可能会达到5米，体重估计可达1.5吨以上。由于发现的化石比较零散，这
这个物种的生活习性人们还尚不清楚。它们的脚上长有小型的蹄子，但是头部构造却又与一些掠食性食肉动物非常相似，以至于这个家伙究竟是食肉动物还是食草动物，至今人们仍不得而知。最终这个物种灭绝的原因可能也是出于气候变化以及地理环境的改变所导致的。第一个，巨齿鲨。它可能是地球上有史以来咬合力最强的生物。这个物种曾生活在距今约1500多万年前的晚中新世，在这时期，它是海洋里的顶级掠食者，几乎可以猎杀生活在海洋中的任何生物。据古生物学家推测，巨齿鲨的最大咬合力可能高达20吨，这种力量足以摧毁地球上的任何一种生物的骨骼。科学家根据其牙齿的大小推算出，这种巨齿鲨鱼的体长大约有20米左右，体重估计高达90吨，嘴巴张开的直径最大可达3米，单是它们一颗牙齿的长度就达到了15厘米长。在当时的海洋里，几乎没有任何生物是它的对手。至于它的灭绝原因，在古生物界也有很多不同的说法，可能是气候变化所导致，也可能是由于食物缺乏所导致的。总之，从地球生物长达数亿年的历史长河中去看，无论哪一种生物，永远都无法真正的主宰整个世界。我们人类也一样，可能经过几万年或者几亿年之后，也会像地球上曾经的那些古生物一样，永远的在地球上被抹去。所以活在当下，能快乐一天是一天，因为我们最终的归途都是同一个地方。好了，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觉得还不错的领导记得帮黑头点个赞，谢谢。比帝王蟹还要大10倍的螃蟹你见过吗？你知道被世界上最大的螃蟹钳一下究竟有多可怕吗？距今为止，在全世界人类已知的螃蟹种类就有多达4500多种，它们遍布世界各地的海洋与淡水湖泊中，而绝大多数人能接触到的也仅仅只有那么几种。其实在世界上还有很多种体型巨大的螃蟹，有些生活在幽暗的海底，如果不刻意去寻找，很多人一辈子可能都无法亲眼看到这些巨型螃蟹。今天这些视频，黑兔给各位领导找出来世界上体型最大的10种螃蟹，带各位领导一起了解一下这些大型蟹类。大家好，我是黑土，喜欢这类视频的领导，劳烦您帮忙点个赞支持一下，谢谢。第10个，佛罗里达石蟹。这是一种生存在北大西洋西部的一种石蟹，这种螃蟹的体型很大，特别是钳子，它们的大钳子最长可以长到将近15厘米长，并且杀伤力极大，一钳子下去就足以将坚硬的牡蛎壳夹碎。在当地，这种石蟹经常被捕捉食用，不过需要注意的是，在捕捉这种石蟹的时候，只可以捕获它们的大钳子，取下钳子后需要将它们的身体重新放归海洋。如果将整只石蟹捕捞带走，很有可能会引来牢狱之灾。之所以会有这种规定，主要原因就是这种石蟹即便失去了自己的大钳子，它们仍可以在水中存活，并且过一段时间后，它们就可以让自己的身体实现肢体再生，重新生长出新的蟹钳。如果人类将它们的身体整只带走，只会让它们的种群数量变得越来越少。然而，如果只取下它们的蟹钳，既不会威胁到石蟹的生命，也不会影响到它们的数量繁衍，而且还可以持续获得源源不断的食物来源。这种做法看上去可能很残忍，但实际上它们的手臂在被折断的时候并没有多痛苦。螃蟹的神经系统并不像我们人类这么发达，在手臂被折断的时候，它们只能感觉到微弱的电击感，并没有多痛苦。第9个，蓝蟹。蓝蟹是一种生活在大西洋西岸的一种青蟹，这个家伙的身体颜色非常鲜艳，亮丽的淡蓝色，看上去像是一种携带剧毒的生物，但实际上它们不但没毒，并且味道还非常鲜美，在当地属于一种供不应求的美味佳肴。蓝蟹的甲壳宽达20厘米，长度可达10厘米以上，它们主要以蛤蜊、牡蛎、小鱼和一些腐肉为食，只要是能吃掉的东西，蓝蟹几乎都会吃，即便是它们的同类，有时候食物缺乏的时期，这个家伙也会对自己的同类下手，非常残忍。它们的寿命可达3年以上，一般都活动在一些相对较浅的水域中，在水底，它们经常会挖出深达30厘米的洞穴，这种洞穴既可以保护蓝蟹不受其他捕食者的威胁，也可以当做捕食其他动物时的伪装地。第8个，灰眼雪蟹。这种螃蟹的外形与蜘蛛极为相似，第一眼看到它，很多人都会误以为这是一种大型的蜘蛛，但实际上它是属于蜘蛛蟹总科的一种蟹类。灰眼雪蟹原产于阿拉斯加和日本，它的腿部很长，雄性灰眼雪蟹双腿展开的长度最长可达80厘米。它们生活在水深50到500米的海底，白天通常都潜伏在一些泥沙底下，到了夜晚才会从泥沙底下爬出来进行觅食。这种螃蟹的寿命很长，它们单是达到性成熟就需要10年的时间。雪蟹的平均寿命可达14到16年，最高寿命可能高达20年。这个物种还有一点，就是在它们的寿命将要结束之前，它们会经历一次蜕皮，然后再进行生命中的最后一次交配才会死去。在水中，它们几乎会吃掉任何它们能抓到的东西，像一些小型鱼类、虾类以及其他的一些动物尸体都会成为灰眼雪蟹的食物。第7个，珍宝蟹。这是一种仅生活在太平洋北部水域的一种大型蟹类，珍宝蟹也叫手掌黄道蟹。这种螃蟹的甲壳宽度最宽可达25厘米以上，体重可达3斤以上。
与大多数螃蟹一样，珍宝蟹的大钳子也具备非常强大的压力。大钳子的主要作用主要就是为了抵御其他捕食者和用来撕开一些较大的食物，既能当做抵御敌害的武器，也能当做进食时的餐具。它的大钳子上长有看起来非常像牙齿的白色结节，如果一个不小心被它夹到，虽然不会折断我们的手指，但会给我们带来极大的疼痛。这个家伙每当遇到食物短缺的时候，也会出现同类相食的现象。在野外，它的天敌主要就是人类，除了人类，一些章鱼和大型鱼类有时候也会威胁到珍宝蟹。不过它们最大的天敌就是人类，因为在北美地区，这种珍宝蟹是当地蟹类产品的重要资源。由于其体型巨大并且多肉，一年四季它们都会遭到捕捞。第6个，普通黄道蟹。由于其外表看上去很像一块面包，所以它也被称为面包蟹。这种螃蟹主要都分布于北海、北大西洋以及地中海区域。普通黄道蟹的蟹壳最宽可达25厘米以上，体重最重可达6斤以上，但是它的一个大钳子就比一个成年人类的拳头还要大。普通黄道蟹的蟹钳末端呈黑色，它的这对钳子非常强壮且尖锐，压力也极其可怕。它们可以轻易地夹碎一些甲壳类以及螺类动物坚硬的外壳。为了避免被这种大螃蟹伤到，捕鱼者在将其打捞上岸的时候，通常都会将控制大钳子闭合的茎部剪断，以此去避免伤害到其他人。普通黄道蟹通常都活动在一些石缝以及岩石下面，由于体型较大，所以它们移动起来并没有其他的小型螃蟹那样灵活，因此这个家伙在白天通常都会将自己的身体埋在沙子底下一动不动。在这期间，他们会让自己时刻保持清醒的状态，时刻警惕其他捕食者的到来，只有到了晚上才会陆陆续续的出门觅食。再有就是它们的寿命，野生的普通黄道蟹的寿命最长可达20年。第5个，阿拉斯加帝王蟹。阿拉斯加帝王蟹也就是我们俗称的帝王蟹，你知道吗？这个大家伙其实并不是真正的螃蟹，它属于石蟹科的一种甲壳类动物。最明显的区别就在于，大多数的螃蟹都是4对角外加2个大钳子，而帝王蟹这个物种却是3对角外加1对大钳子，比大多数的螃蟹要少1对角。这个物种生存在水下高达850米深的冰冷海域，主要都分布在太平洋北部。帝王蟹的种类多达100多种，其中体型最大的就是阿拉斯加帝王蟹，也叫红帝王蟹。红帝王蟹原产于阿拉斯加湾，这种帝王蟹的腿部全部展开的长度最长可达1.8米，平均体重都在20斤以上。在全世界，它是人类已知的唯一一种既可以横着走也可以竖着走的螃蟹。红帝王蟹的外壳上布满了坚硬的刺，它们生活在寒冷的深水区，寿命最长可达30年。它们一生的大部分时间都生活在深水中，因此想要将它们捕捞上岸是非常困难的。我们都知道，帝王蟹在全世界的售价普遍都很昂贵，其中一部分原因就出于它们的打捞难度。你知道吗？餐桌上的每一只帝王蟹都是捕蟹人冒着生命危险打捞上来的，因为在帝王蟹生活的海域气候非常寒冷，并且时不时的就会有凶猛的巨浪击打船体，一个不小心就有可能被巨浪卷入海中丧命，非常危险。第4个，巨源青蟹。巨源青蟹也被称为巨型泥蟹，这种蟹分布于非洲和亚洲的一些河口以及红树林地区的一些沼泽地中。巨源青蟹的体重可达7斤以上，甲壳的平均宽度都可以达到22厘米以上，最宽可达24厘米。它之所以排到帝王蟹的前面，是因为这个家伙的平均体型都要比帝王蟹大。这种螃蟹有着互相残杀的习性，它们对待同类非常残忍。每当它们到了蜕皮的时候，最需要防备的并不是其他动物，而是自己的同类。螃蟹这种动物在完成蜕皮的短时间内，身体是非常柔软的，而这种巨源青蟹就会选择在这个时候对自己的同类下手，毫无人性可言，非常卑鄙且残忍。这个家伙的耐旱能力很强，离开水后，只要3箱中还存有少量水分，它们就可以在脱离水的环境下存活数10天而不会死亡。第3个，椰子蟹。它是人类已知体型最大的陆生蟹类，也是最大的陆生节肢动物。这种螃蟹可以用它们那粗壮有力的大钳子直接将坚硬的椰子壳剥开，因此才被称为椰子蟹。椰子蟹其实是一种寄居蟹，它们在幼年时期生活在海里，在这个时期，它们需要寄居到其他腹足类动物的硬壳中进行自我保护。等长大成熟以后，它们才会离开海水登上陆地。一旦登上陆地，它们就会永远离开海洋，并且失去幼年时期在水中呼吸的能力，再也无法进入海洋，只能在陆地上度过余生。如果成年后再度返回海水中，停留超过1个小时就会被淹死。在陆地上，它们通常都活动在一些靠近海边的一些热带雨林中。成年椰子蟹的体宽最长可达1米，体重最重可达16斤以上。它的大钳子的钳力最大可达500斤以上，这要比绝大多数的陆生动物的咬合力还要强。如果它的钳子够尖锐，一钳子下去足以折断我们的手指。椰子蟹是一种杂食性动物，椰子是它们最喜爱的食物之一。这个家伙是唯一一种会爬树的寄居蟹类，它们能够爬到高达18米的椰子树上摘取椰子。除了椰子，有时候它们也会吃一些动物的尸体和植物。在野外，它们的寿命最长可达60年之久。第2个，塔斯马尼亚巨蟹。塔斯马尼亚巨蟹也叫巨大拟冰蟹，它其实就是我们俗称的皇帝蟹。
在这里提醒一下，皇帝蟹与帝王蟹是不一样的，它们两个是不同的物种。皇帝蟹的体型要比帝王蟹更大。这种巨型螃蟹分布于澳大利亚的南部海域，通常都栖息在水深100到180米的泥泞海床上。这种螃蟹的甲壳宽度最宽可达46厘米，体重可达25斤以上。在海底，它们主要以一些腐肉和一些行动缓慢的动物为食。它们的寿命很长，生长速度非常缓慢。雄性的体型通常是雌性的2倍多，两性的体型差异非常大，并且雄性的钳子通常都是不对称的。多数情况下，雄性皇帝蟹的钳子都是一大一小，当然它的威力也非常大，据说一钳子下去就能够轻易的折断我们的手指。在自然界，这个大家伙其实是一种非常凶猛的掠食性蟹类，有些地方甚至直接将这种巨型螃蟹列为入侵物种。在加利福尼亚州，皇帝蟹的出现直接导致当地的蛤蜊数量下降，在其他地区也在不同程度上也对当地的渔业产生了影响。好，第一个，巨螯蟹。巨螯蟹也叫日本蜘蛛蟹，它是人类已知地球上现存最大的蟹类动物。这是一种生活在日本周围海域的一种大型蟹类。巨螯蟹的腿部展开后，长度最长可达4米以上，甲壳宽度可达40厘米，体重可达40斤以上，寿命更是高达100年之久。这个大家伙生活在深达500多米深的太平洋海域，它们的性情非常凶猛，体型虽然看上去比较笨重，但实际上它们动作非常灵敏。在水下，它可以利用体内灵敏的感震器官识别自身周围的活物。一旦有猎物靠近巨螯蟹，它们就会迅速利用自己敏利的蟹爪，狠狠地将猎物沉住，然后再用坚硬的大钳子将猎物肢解，最后吃掉。不过一般情况下，它们并不会去主动捕食猎物。这个大家伙实际上是一种食腐动物，通常都在海底搜寻一些死去的动物尸体以及植物为食。这个大家伙的外表虽然看上去非常可怕，但实际上它们对于人类并没有太大的威胁。好了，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觉得还不错的领导记得帮黑图点个赞，谢谢。